近日，中国宣布可重复使用飞行器试验圆满成功。美国知名军事网站《战争地带》发表文章称，中国最新型的太空飞机很可能降落在了内陆一座神秘基地。据称，这架太空飞机由长征2号火箭发射升空，在太空轨道上停留了一段时间后重返大气层，并以滑翔姿态飞行降落。美国媒体猜测说，中国新疆罗布泊附近有一座基地，拥有一条长达5公里的跑道，这是世界上最长的跑道之一，足以应对航天飞机、太空飞机等新型飞行器的试飞。这也侧面说明，9月4日中国发射的可重复使用飞行器是拥有类似航天飞机外形、具有大气层内可控飞行能力的版本，很接近美国 X-37B 太空飞机。美媒还宣称，中国太空飞机在轨道上时还释放了一个小型载荷，可能是小型卫星传感器。太空飞机可能具有货舱，2片式舱门设置在背部而不是腹部，因为机腹需要安装完成而厚重的隔热材料，抵御重返大气层时上千度的高温烧蚀。此前，世界上唯一的太空飞机是美国 X-37B， 这是一种无人驾驶的小型航天飞机，可以由猎鹰火箭发射，在太空中停留300天时间。虽然 X-37B 处于高度保密状态，但据分析， X-37B 能够机动变轨执行各种任务，比如侦察监视、近距离打击，甚至俘获别国卫星。虽然 X-37B 已经经历了6次飞行，美国一直不肯透露任何细节，但可以确认，这款飞行器完全为美国军方服务，纯粹是军事目的。不过，中国官方早已经声明，这款飞行器已经返回了预定的着陆点，但并没有具体透露位置。美国媒体的分析都只是一种猜测，但可以确认的是，中国发展太空飞机完全是出于和平利用太空技术造福全球的目标。